来自江苏是一名个体，女嘉宾小迪25岁，来自山东个体。来，有请2位，有请。哇，刚才那个转过来，我听我这边的女生哇，然后那边那个一转过来哇，来呗。哎，我觉得他们可以直接去拍那种图片广告啊什么的。哎呦，着急的，你看看你们，他们上场的时候大家都咿咿呀呀了半天，下面我一访问他们，你们更加会咿咿呀呀，因为他们的爱情基本上就是一部咿咿呀呀的小 MV。不信你看啊，我一个一个问你们听啊，你们听，是在韩国认识的对吧？是的。当时你是向那姑娘问路的对吧？对，迷路了，是的。迷路了。后来你发现有人跟踪在这个女人的后面，对不对？是的，一个猥琐大叔。然后你就不放心了，对吗？对的，这叫英雄救美。对，我跟他是在去年8月份，然后在韩国，当时去旅游我认识的，然后是大晚上嘛，我一个人出来溜达，结果就迷路了嘛，然后后来我就遇到他了，因为发现他也是中国人啊。然后我跟他在一块儿，后面就来了一个韩国大叔啊，然后那个大叔我跟他语言不通嘛，然后他就一直跟着我们，然后后来我就带我们跑掉了，然后把他送回酒店啊。然后后来我们就留了联系方式，在网上朋友圈就互动嘛，慢慢就有感情。好，我问你，你给这个韩国大叔多少钱？没有给钱，没有给钱，对不对？他安排的。不，你不能这么想，人家小年轻小孩吧，这个人生嘛，总要有一些奇遇才有意思。反正就是这么相识了，对吧？对的啊，你是江苏的，他是山东的，是吧？是异地恋吗？异国恋吧。怎么叫异国恋呢？相识之后，他后面就去了韩国留学。哇，对，然后就异国了，异国恋了，这不挺好吗？其实他让我想跟他回北京，但是我不想跟他去北京发展。你是在韩国学习完了是吗？对。想去北京。对。然后你呢？他想让我去北京跟他一起，就是他说创业之类的，但是我并不想跟他一起去。我是在杭州做淘宝店主，在开网店。他回国之后的话，来杭州找我，其实我挺感动的。他找我，然后我们在一起相处了半年左右，然后但是我觉得就是我们之间就生活观念啊、价值观念有些问题。后面他提出要回北京嘛，因为他亲戚朋友在北京，但是我就不想跟他一起去北京。你能举例说明你们俩这些不一致的东西是什么吗？比如说就是生活中嘛，家务都是我在做的然后你像吃饭的话，基本上他就比较那种很挑剔，就有点大小姐脾气。基本上我们都是在外面吃，就是其实已经超出我的收入了。没有，我觉得吃饭花不了多少钱呀。但是你有算过这账吗？你知道一个月累积起来，其实这个数字不是这么简单的，你知道吗？那我有吃大餐吗？你们在杭州吃什么嘛？对，吃什么？就是他喜欢在不是他喜欢每次就下馆子点各种各样的菜，就是每次因为累计一个月的话，其实我的收入其实并不稳定，可能就是几千上万块钱，可能都不一定。那大概一顿饭要花多少钱？对。基本上也要200-300吧，最起码就是一顿饭。每顿饭都200-300，对，基本上差不多。这很厉害哦，那也很厉害啊，对，很厉害，很厉害。对，一天吃1顿。对，你们2个人都是要保持身材的啊。一天吃1顿啊，接着说啊，就他比较任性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他大晚上他要吃小笼包，这早上的东西他让我大半夜去给他整，那我去哪整？那我晚上比较饿怎么办？你不给我买的话，难道吃泡面吗？但我可以给你做一些其他的，或者点一些其他的都可以啊，而不是他一定要吃那个东西。那吃那些都会长胖的，而且也不好吃。有人就愿意把自己当一个公主嘛，是吧？是不是有感觉跟公主在交往？对，就是他大小姐脾气比较严重。你像他就是这次来杭州找我嘛，他是因为看我朋友圈发了一些工作照嘛，就一些跟女生一起搭的，拍一些婚纱的一些礼服啊，一些情侣啊这些照片，他就觉得受不了。因为我当时在工作嘛，我也不能及时回复。后来呢，我就跟他打电话发微信，反正就怎么就联系不上他就不理我了嘛。然后所以女生要求你去北京，其实是想帮她换环境的，对吗？也可以这样说吧。其实我当时本来在韩国生活就很不习惯，也特别想念中国，也想念家人和朋友。然后当时跟他就吵架嘛，我当时就比较着急，心情也比较不好。然后跟父母商量以后，
父母同意我回来以后，我就一回国我就去杭州找他了。啊。然后在一块儿半年，我觉得也没有什么正事，我就觉得特别没有意思。那我做我的工作怎么就不是正事了？你不能因为我钱少，你就认为我不是正事好吗？收入，你一点上进心都没有吗？什么叫上进心？我的上进心一定要很多收入来证明是吗？你就是现在很满足现在的生活，一点意义都没有。我在做我的事，我也想做得更好，但我需要时间，我需要学习，我需要一个过程来达到我的目标，好吗？今年10月份我才回的北京，就是我朋友结婚，然后我跟朋友聊了一下，我有想创业的心，然后我朋友也想做一个事情，然后我们就说一起做点事情，我就决定再也不会去杭州了，我让他来他也不来。她之前跟我讲，就是她闺蜜婚礼嘛，那个男方给了她几十万的彩礼钱，然后就说我要比他多才能证明我爱他。没有啊，我只是要你的一个态度，我清楚你的情况，我并不是真的要，如果你去努力的话，我会很感动的，但是你却说我家里是卖闺女的。但是你给我感觉就是你这是用物质来跟你做感情做交换，你就是这样，但我不喜欢这种交换。你就是这样理解我的，我不喜欢这种交换。你就觉得我是这样的人是吗？是吗？问你呢？还有我最受不了的是吗？你觉得他很物质吗？就是你回答嘛，回答完了。我不是觉得他很物质，而是他比较任性，而且还有一个点就是我最受不了的是这一点，他会偷看我的隐私，会翻我手机，我的微信经常会莫名其妙的少一些人，甚至是有些我工作上的突然就没了，就人就没了，我不知道怎么回事。然后我就发现他有时候就会删掉我的一些异性的一些朋友，或者是他觉得认为可疑的，他都会删掉或者拉黑。这个我受不了。我看到他跟那些女的照片，我真的很受不了。我跟之前的男朋友在一起，他也是说跟那些女的是朋友关系什么的，最后就跟他的所谓的最好的女生朋友在一起了。我就觉得男女之间没有纯粹的友情。我觉得你就是不信任我，而且你这是严重的偏见。什么叫男女之间没有真正的友谊？那就一定会有私情是吗？你就这意思是吗？就是这个意思。如果我做这样的事情，你怎么想？我做过吗？那你那天跟那喝酒那跟男的走在一起，那怎么回事啊？我让你回去你还不回去，你想干嘛呀？那心情不好呀，你让我心情不好了，别人还不能逗我开心了是吗？你有想过我的感受吗？我那是工作。那只是朋友呀，你都不理我，你对我冷暴力，我怎么办？嘿嘿，我觉得你无理取闹，而且我跟你解释，我解释的很累了，真的。好，你打算让他去北京干嘛？我就是想让他跟我一起做那个外贸服装。做外贸服装？就是跟我朋友一起开一个外贸服装店。你不想去是吧？对的。我认为我去了之后，他会强行用他的价值观来控制我，所以我不愿意去北京。他的价值观是什么？请教。他自己跟我讲，因为他亲戚朋友家人都在那边，所以是比较方便的，而且是我们在杭州之后已经入不敷出了，所以说他才提出要回北京。那我不是为了我们以后吗？我跟他在杭州半年什么都没干，是因为我觉得普通的上班一个月就赚几千块钱根本就不够的。然后我当时在韩国留学也有兼职工嘛，就每个月也能赚个6、7千的，然后跟他在一块全部花光了。然后我就觉得不能够这样下去了所以我就希望我们能够一起去努力，一起去奋斗。大概一个月多少钱会够呢？我觉得不需要很有钱，但是能够用就可以了。但是我们现在在一块，你给个指标嘛？我觉得一个月1、2万就够了吧。其实很多压力他都想不到，他以为就说的很容易。你知道有压力，你为什么还不去努力呢？好，你们俩今天为什么来呢？我就是要他一个态度。什么态度？愿不愿意跟我一起回北京？我不愿意回去。那你来干嘛呀？你直接在杭州跟他说了，对不起啊，我不去北京，不完了吗？你干嘛来这儿？我跟他说我不回去啊。我跟他说了。那你干嘛来这儿啊？我觉得还是我要有一个负责任的心态。他既然说来解决问题了，我觉得我应该是要出现的。你要出现。对。如果他跟你留在杭州 ，OK 吗？这件事儿？但是他已经明确告诉我，他不会留在那里。事物嘛，总是有变化的，对吧？万一呢？那我希望他是留在那里的。留在杭州。对，陪我一起
工作、奋斗。我不可能跟他在杭州，我见不得他跟一些不三不四的人一块儿。什么叫不三不四？我工作那搭档什么怎么就不三不四了？我搭档全是你的，你有尊重我吗？他是淘宝的什么呀？就是也是服装的。那他去北京不是也会跟这种你所谓的不三不四的人在一起吗？但起码跟我在一块儿嘛，我比较安心。他其实就是想控制我。但是男生，你刚才说你不愿意跟他去北京，是因为价值观、生活的一些观念不一样。对。那他留在杭州，他不还是这个观念吗？但是我觉得我是在靠自己，我没有就是依靠其他人。我觉得独立特别重要，所以他是有自己的逻辑的。他是认为这个女生要靠家里的人，留学的钱都是家里人给的。不是，就是我去上学的话，学费什么肯定是家里给，但是我过去以后，我都会兼职打工啊。哦，你在韩国留学多久啊？半年我就回来了。哦，就因为他是吗？有一部分原因是因为他，还有一部分原因呢？就是在那边吃的不习惯嘛，然后就比较想中国。哦，就想家呗。对，然后我在那边大小姐，一两天吃一顿，因为吃的真的是太难吃了，我一下都瘦了20斤。哦，减肥是一个副产品，两个人看起来呢就觉得还不错，但是一交往发现完全不是那么回事。对，是不是这意思？有问题，是的。啊，好吧，你们看怎么办吧？一起进入到丘比特问卷。刚刚他们两个唇枪舌战的，宛如在看偶像剧。一个非常的激昂，然后一个很冷的悠悠的回答他。我觉得女生啊，你讲话一直都这样吗？对，我一直都这样，我话比较少。你们两个看起来外貌还蛮登对的。女生为了你从韩国回来，对不对？男生是的，我觉得蛮感动。这是为爱走天涯的一个表现。但是生活是长久的事儿，对，并不是说一时好感。首先，他为了你回来，这个你有收到诚意吗？不是，还因为吃的不好，吃的不能断章取义。主要是因为了他，还是吃的不好回来的？本来是吃的不好，就有点受不了，但是被他一刺激，就完全决定了我不要待了。OK， 好。那男生现在，我觉得你拗在这里。其实说实在，做淘宝生意的，在天涯各地都可以做，对不对？因为网络上做嘛。说实在，你在北京做，在南京做，在杭州做都可以做。为什么一定要在杭州做？你知道他为什么不跟你去吗？因为你刚刚讲了好多话，都让他非常的不爽。第一，你说他没有上进心，你把他快气死了。你没有上进心吗？我当然有。你有在努力吗？我在努力。你有在努力？不然我就跟他去了。他是认为我的努力应该用金钱来体现。对，我懂。你是不是嫌他穷？你直接说。如果我嫌他穷，就不会跟他在一起。OK， 重点来了。这个女生的意思是，你在北京可能会有更多的机会，是不是？对。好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个不爽，你说他跟不三不四人在一起，你批评他的朋友，这个其实对男生来讲很受伤的。如果他做这个工作需要拍很多 model 的女生，都会有女生来，你可能要换一种眼光去看他的朋友，否则他会非常不爽。第三个，你一直叫他跟着你走，他认为他是大男人，他有骨气的，你觉得这样是影响到你男人的自尊，你偏不跟他走，对不对？因为越来越感觉是不是一个世界里的人。如果他今天非常温柔的说，我们一起去北京，你陪我，然后不要批评你这些，你会跟他去北京吗？我追寻我自己内心真实的想法。你会跟他去北京吗？不会。那你们两个可以接受异地恋吗？我觉得异地恋的话就没有必要了，因为本来他现在就已经对我就冷处理了。OK。冷战。男生你不愿意退让，你也不愿意退让，留在杭州，对不对？对，我不会再留了。OK。看你还说什么？没了吧？其实特别好奇这两个人为什么来，涂老师给分析分析。我很好奇这个问题啊。就是希望大家能帮我说服他吧，帮我劝劝他。来。男生始终用一种非常高亢和节奏快的语言来解释所有的事情，女生永远是不紧不慢。但虽然女生是不紧不慢，但是这种不紧不慢的背后那种傲慢和那种压力，分明男生是感受得到的。男生一直强调说我不要他控制我，虽然我们也没听出有什么控制，但很显然他感受到，而且我也感受到。
你看这个女生从家里去韩国，只因为一个东西吃不习惯，半年她就回来了。而她从韩国去到杭州，不是为爱而奔走，只是因为不能够忍受苦难。如果她当初是毅然决然的为了爱而到杭州不远千里之外，她不可能说到了半年左右她就忍受不下去，她不可能半年左右就看不上一个男人，否定一个男人，也不可能在这半年当中她无所事事，什么都不做。所以说这就是一个所谓的公主，却一点苦难都吃不来。而她那种不紧不慢的语气，那种不屑于与你争吵的态势，就让男生感觉到了控制。所以我大概认为男生你是不能去北京的，你绝对不能去北京，你不能我不会去的，谢谢老师，不会去的。对，你不能屈服于一个这样荒谬的理由。而至于女生，我大概认为，其实在你心目当中，对于爱一个人要付出多少，你大概是毫无概念的。你可能认为任何一个决定都可以轻易地做出，我想回国我就回国。要知道现在如果一个家庭供养一个孩子去国外留学，其实付出挺多的，不会因为你一个东西吃不惯，你说你半年就回来。没有什么事情可以简简单单成功，留学是如此，恋爱也是如此。当一个男人感受不到你对他真心的付出，只有每天慢条斯理的凹造型的话，这种公主养不起，你就干脆回避，就这样。我知道了，谢谢老师。其实呢，我是这么看这个问题啊。我们家那小宝贝儿走哪儿都要抱着他一小兔子，你知道吗？你要给他洗，你说这个兔子给你洗一下，他都不愿意。啊，你什么事儿跟他商量，很难商量得通。小孩不懂道理，这也就算了。但是你长大了还这么不懂道理，其实吃亏的就是自己。女生你自己琢磨这句话啊。男生，我认为没有必要这么生气和抱怨。是，其实你今天的状态不太好，就是我相信如果遇见的时候你是这个状态的话，这个姑娘也不会喜欢上你。你们恰恰要反思的是，为什么你们恋爱的这半年时间，到了杭州的这半年，女孩变得这么幽怨，男孩也变得这么幽怨，你们这个情感里发生了什么了？是，我也需要反思一下自己。真的，我觉得男生你一定要反思这个。我知道。女生，我倒劝你啊，你可以考虑在杭州再试一试。我不是说你一定跟他在一起，如果你以这种方式离开杭州，你可能一辈子都会活在爸妈或者亲朋好友的照顾之下。我觉得女生应该有一个属于自己独立的生活，不要靠别人。好了，时间留给你们自己，让我们一起进入港蓉蒸蛋糕好吃不上火的黄金60秒。其实我自己也在就是追求，也想要一个更高的一个生活。但是我觉得想达到这个目标，我想自己经历这一切。我也试过跟你在杭州待过，已经半年过去了啊，我觉得还是这样，就没有上进努力的感觉。我不喜欢这样子，我觉得一点意义都没有。所以我觉得我们该好好想一想吧。对，我们需要好好考虑一下。不管结果怎么样，反正我都希望你好吧。你开心就好，因为你想回北京。请亮灯。唉，最后两个人说的还挺凄婉的哈。你开心就好，去北京吧。谢谢两位，请回吧，认真考虑一下好吗？来，请关门。我们看他们自己的选择吧，请开门。要保湿伊贝诗，伊贝送回来，请开门。谁还记得是谁？